好，在这个自学 Excel 第二天，我们要教的是 ALT 的用法哈。ALT 这个按键它有很多用法，我们要介绍的是四个用法。第一个用法呢，就是计算什么加总啊，计算加总。假设你把这些加总要加总的范围框起来以后嘞，按住 ALT 键再按等号，它就会自动帮你算什么所有数值的总和，横的、直的。数值总和全部帮你一次就算完了、哦、非常非常的好用、哦、非常好。但是呢也可以干嘛，我们讲实话了、哦、就是说你一般来讲呢，这一种你可以直接点哪里，点常用里面的这里加总，你点这边也是一样哈，实际上来讲效果都是一模一样、哦、都是一模一样，只是看你要用快速键还是你要自己用滑鼠去点加总这个图示、哦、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它可以帮你插入图表。假设今天来讲，我们要画一张图，有没有？啊，那我直接框选好范围以后呢，按 Alt 键再按 F1， 它就会自动帮你画一张图表，用预设图表的方式来画。啊，所以你很快就干嘛画一下图表了，然后你只需要再干嘛修改标题，然后再做一些格式设定，一张图表就完成了哈，非常非常之快啊，非常之快。这是它的第二种用法。第三种用法呢是最常用的，就是说假设今天来讲呢，我有一段文字，我要把它分成两列啊，让它强迫换行啊，那我可以点要换行的位置点一下，然后按 ALT 加 Enter 键啊，它就会自己干嘛换行的啊，你再按 Enter 它就自动换行哈。再一次 ALT 加 Enter 键先拉换行，然后再按 Enter 键完成输入啊就好了哦、所以它这个经常关键你有需要这样子在一个储存格里面要分成好几行的话，就用 ALT 键加 Enter 键来去换行啊，强迫换行。然后第四种是最奇怪的，就是什么插入特别符号啊。一般来讲什么意思呢？因为假设你这边要有报表里面要加一个什么 N 平方，那个二怎么打？你打不上去啊！你不要跟我讲，老师，我打个上标，这个框起来，请问一下，哪里可以选上标？没有哈，所以他没有上标的选择。所以这个二要怎么办呢？要平方要怎么办呢？就按 Alt 键178，它就有没有二了啊，平方了。那万一假如你要立方，就 Alt 179啊，就立方了啊。或者说今天来讲呢，你要干嘛？小老鼠 R 有没有啊？这个 R 这个符号。你就按 ALT 174，它就会出来这个符号。那这种东西呢，一般来讲是为了要干嘛？插入特别的符号。就是有些符号呢，我用插入符号方式很麻烦，我就要背这个快速键啊、哦，然后记得它是用哪个符号。那这样子呢，我输入的话会比较快啊、哦，比较快。这不一定每个都要背得起的哈，这个只是说你要背你几个你常用的就好了啊、哦，常用就好了。